这辆从深圳过来的路虎揽胜，大哥描述假期回家探亲，本以为这次可以扬眉吐气，结果行驶途中前减震突然炸掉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4S店，4S给出的方案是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2万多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直接从深圳找了过来，让我们把减震全部解体。发现缓冲胶已经严重老化，这个顶胶也已经老化严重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的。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业设备扣压回去，都看到这里了。视频创作不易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？赞维修，说老哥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